吃哦。对，就可以吃。不过你要小心你的镜头，你不能扔。可以吃，他们好像没什么要吃的。没关系。这个也帮我拆开。这帮我拆开，就撒一包。大家 happy 吗？呀！他在说真是不 happy，为什么有乐高在？撒在哪里？就被子上。撒到这边了。没关系。可以吃吗？可以，确定可以。可他们都不吃哎。他们可以不用吃，没关系。可是这他们吃了没关系。他当然不行。还在恍神中。这个还一条。